面对政府再次垮台，宪法专家就指出，国家元首苏达阿杜拉陛下当前可以采取两种方案来遴选新首相，包括依据陛下的睿智和判断，在不需要经过国会议员提名的情况下，直接委任一位他认为能够获得多数支持的议员出任首相，或者朝野达成共识，共组联合政府。彭亨国立大学文明与策略研究系教授拿督万阿莫接受马来报章每日新闻专访时就指出，根据联邦宪法43(2)(a) 条文，元首可以行使权力直接的委任一名国会议员出任首相，还能够在新首相获得委任之后才点算支持人数。国家元首可以采取的另一项可行的方案，就是劝诫朝野两边阵营共组联合政府，确保国会的重要议程不受影响。万一新政府无法撑到来届大选，又一次的垮台，到时陛下也能够颁布紧急状态，成立国家行动理事会，暂时接管国家。